今天讲一个中美关系的话题。前两天在中国的吉林市发生了一个惨剧，吉林省的北华大学聘请的来自美国的外籍教师，在北山公园游玩的时候，被一个中国男子刺伤，其中一名受害者还是爱荷华州的众议员亚当·扎布纳的弟弟。这个事儿影响还比较大，以前呢没听说过北山公园。我上网查了一下，还挺漂亮的。在如此美丽的地方发生如此凶残的事件，实在是令人痛心。具体细节已经有很多媒体报道，我不多说。事件中受伤的四个美国人之一接受采访时，说了一些话。他其中说到呢，警察告诉他们说这个人失业了，运气不好，而他们团队中某个人碰撞了他。然后呢，他决定用这样的方式来回应，也就是说，这是一个偶然事件。中国外交部的发言人也说这是一个偶然事件。目前呢，中美双方的官方和媒体都在关注这件事情，而且民间的声音也呈现多元。为什么我想说这个话题呢？因为前天有一些美国朋友到我家聊天，说起这件事情，我觉得和我的想法有些不同。当然呢，国内的很多声音我也不赞同。美国这边主要的声音是认为这是针对美国人的行动，在中美关系逐渐稳定下来的时候，这个是往即将稳定或者是已经慢慢的升温的中美关系泼了一盆冷水。也有美国自媒体的声音是这样的，他们说在中美关系并不融洽的今天，爱荷华州作为中国的现在最高领袖近40年前结下友谊的州，和中国继续保持了民间接触，在他们看来是不符合美国利益的。他们认为爱荷华州某些人在这里有他们自己的利益。中国呢，相对理性的声音是这样的，说袭击者将目标锁定为美国人是什么原因？是因为有精神疾病，还是因为仇美？如果是前者，那是大概率是个偶发事件，因为没有人可以预料一个精神病人何时发病攻击哪国人。但如果是后者，就会很麻烦，恐怕会上升到政治高度。我这样看啊，先把精神病的因素放一放，有两种可能性，一种是仇美，要杀美国人；第二，他不是以美国人为目标，而是以造成大的社会影响为目标，骨子里是仇恨社会、报复社会，所以说呢，不能看作是偶发事件，因为行凶者带着利器到公园，他目的性很强。但是，捅伤四个美国人大概率是偶然事件，就是说他有行凶的预谋，因为他带着刀。当然呢，也有人会辩解说他是为了防身，而主要诉求是防身的人，一般的说是不会主动的挑起事端的，就是我带着刀是为了防身，要防身就是不愿意出现极端的事件，不愿意受到伤害。这样的人，他主动去拿刀捅别人，我认为可能性不大。我认为呢，行凶者并不是有一个先掌握美国人行踪，再有预谋进入公园进行行凶的，有行凶的预谋，对象却是随机的，但是他希望一定要有轰动社会的效果，捅什么人最有效果？那一定是外国人。我判断行凶者的生存状态并不好，心怀不满，就是警察说的他失业了，我觉得他不但失业，而且很穷。但庆幸的是呢，因为他生存状态不好，他大概率没有私家车，否则的话，车在他的手里就是威力更大的行凶武器。中国的网上舆论出现两极。有一种是仇美情绪的发泄，例如有人说美国政府阴谋诡计来中国送死，不报仇雪恨之入骨，难道让美国鬼子在中国用手机或电脑来指挥，把中国的人于死地，先下手为强，打死就打死，毒蛇不打死会咬人，英雄战魂为中华民族出口气，来者不善，善者不来。有人点赞说做得好样的。
这几个留言的文化程度啊，留言的人文化程度显然都不高，几十个字的留言，甚至几个字的留言都要读好几遍，我改了好几个字才勉强通顺。我想这其实是大部分仇美观点流露者的普遍状态。这些仇美的人，很多人是文化程度不高，生活状态不好的。还有人说，然后呢，杨大人要治外法权了，正常案件流程就可以了，不要过分关心。还有人革命警惕性很高，说这四名美国人没事跑到东北吉林干什么，吉林有很多重要基地，国人有红色保护意识，不应该受到处罚。理性的声音也不少，有人说无论袭击者是出于什么样的原因，这样的原因显然都是不可取的，毕竟中美虽然纷争，但老百姓并无过错，何况这几位都是为中美合作而来，更不该受此无妄之灾，希望此事有一个客观公正的调查结果。还有人说呀，有人故意制造国际矛盾，居心叵测，否则无冤无仇的百姓层面绝对不会袭击国际人士。这要说说历史了。有人说呢，这和当年义和团杀洋鬼子的事情差不多，是那件事情的再现。我认为呢，倒也不能完全这样的类比，此一时彼一时。大家举的最多的例子就是德国公使克林德被杀死，现在有很多人说是义和团杀的，其实呢是1900年义和团事变期间在北京街头被清军杀的。1900年6月19号八国联军攻占了大沽口，慈禧太后不自量力，她决定对外宣战，并召会各国驻华使节在24小时内离开北京到天津去，各国公使联名复函中国的总理衙门，说要求延期赴京，太快了吗？这个一天就让我们走。他要求第二天早晨9点答复。6月20号就是第二天，没有见答复，德国公使克林德就到总理衙门去抗议，走到东单牌楼的时候被清军的下级军官叫恩海枪杀。现在还有各种说法，也有人说是克林德先开枪，他没打中对方，对方还击打中了。中国的百度和美国的谷歌说法完全不一样，但无论如何枪杀外交官是大事。有人说是八国联军的一个导火索，其实我认为可能是加强了这些人的仇恨心的一个导火索。克林德被杀以后呢，是一个妓女赛金花，就我前两天讲过，她其实是我们的一个外交官红军的老婆，小老婆。她提议，她因为她在跟着她老公到德国去过，懂德文，也认识这个德军的总司令，也是八国联军的总司令，叫瓦德西。他呢会德语，就提议说要息事宁人，要在克林德被杀的地方建一座纪念碑。当年有人还是反对的，有人说京师东城有石舫，唯然建于道中者，即此大辱之纪念碑也。他把这个克林德碑说成是大辱的纪念碑。后来呢，这个克林德碑被改名叫公理战胜碑，搬到了中山公园去了。现在大家去中山公园还可以看到这个碑，但是很少有人知道最早是给克林德修的。当年呢，澳大利亚的著名记者莫里森在北京，他当时对克林德的翻译柯士达进行过采访。柯士达在采访中说，谁射杀了公使，他的同伴是些什么人，这都是没有疑问的，他们不是义和团，而是清兵，都穿着军服，他们无疑是事先在捕房附近埋伏好的，唯有九门提督崇礼方能下此命令。这个恩海临行的时候曾经是说了一句，说是王爷误人呐、说明他的这种做法是受到了官府，受到了王爷的支持。这个和现在呢还不是一回事，我认为呢这件事情确实可以算作是偶然事件，不会对中美关系带来颠覆性的变化，
但是呢，偶然性中有必然性，因为在国民教育中过多地传递了对美国的仇视，传递了民族主义和民粹主义，使得这样的事情发生有了一定的社会基础。从美国看，美国的一些对华强硬派也会拿这个事儿做文章，如果处理得不当，美国的亲华派的攻坚将进一步缩小，而民间敢于到中国来旅行的美国人又增加了一份担心，对于中国政府期望的扩大中美民间交流，无疑是一次打击。但是呢，我认为也不会过于严重，因为和中美之间的关系相比，和中美之间的诸多的利益相比，这件事情必然它还是一个偶然事件，而不是中国政府有意要挑起的中美的争端的一个事件。